所以左边最后会跑到三分之一啊，这个家伙他最后会一直朝着三分之一一直不断的奔驰过去啊，对不对？他会一直朝着三分之一跑过去哦，然后右边这个家伙他也怎么样？他也会朝着三分之一一直不断的跑过去，他的极限也是三分之一。那我问你。 你的左手边，你左边这道墙跑到三分之一，右边这道墙也跑到三分之一，你被夹在中间，你猜你会跑到哪里去？你当然也是会跑到三分之一啊，对不对？我管你怎么跑，反正你被夹在他们两个中间嘛。你懂这感觉吗？这个东西哦叫做三明治定理，这样好不好？你被夹在中间，你别无选择，左边跑到三分之一，右边也跑到三分之一，你就一直被夹住。 好，当这个n逼近无限大的时候，你就一定是三分之一。好，你看这个题目，我连西恩的长相我都不知道，他长什么样子，题目都没给，但是他就告诉你，西恩被夹在这两个中间，所以虽然西恩是谁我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他最后一定会跑到三分之一，这就鼎鼎大名的三明治定理，这样了解吗？懂不懂？哎呀，了不了啊！ 好，如果了解的话，我再讲个东西啊。好，来，这个东西讲完哈，应该就可以。我们来看一下课本的一个例题哦。好，把这个讲完就好哈。这个例题其实非常好，这个题目啊，同学，我们给它。 来，这个题目我们给它三个赞哈。这个题目它说什么呢？它说，请你利用这个不等式，利用。好，底下这个不等式，这个不等式叫做2的 n 次方会大于等于 n 的平方。当这个 n 怎么样大于等于4的时候，好，这一件事情是对的。然后它你利用这个家伙去计算 limit n。 逼近无限大，然后这里是2的 n 次方分之 n， 这个家伙会是多少哈？哎，这课本的题目哈， 你只要仔细听就好，因为我这个题目跟课本写的是一模一样哈。OK OK， 仔细听哦。 首先，来，同学，你看这边哦，2的 n 次方大于等于 n 平方 ，n 大于等于4这件事情，它虽然说叫你利用它，对不对？代表这是个已知的条件哦。但是在我们之前的课程里面，我们曾经讲过，这个东西其实它是可以证明的，因为 n 大于等于4的正整数有无限多个嘛？你怎么知道这件事情一定是对的？我们高中数学提供一个策略，让你来处理这个问题，那个叫什么方法？ 数学归纳法，对不对？哎，稍微写一下好了。有数学归纳法，我们可以证明这件事情是对的。好，数学归纳法。我们课本的设计哦，是前后都是会环环相扣在一起的哈。OK， 所以你就知道为什么我们之前要学数学归纳法。 因为现在等一下我们要利用这个东西来处理这个问题哦。那处理这个问题，其实同学哦，大概有几个观点哦。来，第一个观点 ，Hello， 我个人喜欢讲直觉哈。来看我这边 ，limit， 当这个 n 逼近无限大的时候，来这里是2的 n 次方分之 n， 好，所以你猜哦。 2的 n 次方 n 逼近无限大，它最后会跑到哪里？它最后跑到无限大 ，n 是不是也会跑到无限大？对吧？同学，这个叫什么形？哎，上下都跑到无限大，这个叫什么形？这个叫不定形。我们是不是要来比较一下，到底谁跑得速度快？不过这个东西对在座的同学来讲，应该是非常简单，因为我们小时候有学过这个图形啊。来，你把这个图画上去。来，这个我教你哈。 这题很简单哦，一个是来这一条斜直线叫做 y 等于 x，
哎，这样可以吗？这叫 y 等于 x， 45度的哈。然后另外一个是我们鼎鼎大名的指数函数的图形哈，它是这样，这个叫做 y 等于2的 x 次方。哦，哎，同学，这个图你应该不会很陌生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现在我要同学来猜猜看哦。来，同学，我问你哦，当 x 很大很大的时候，谁跑得快？是2的 x 次方跑得快，还是 x 跑得快？当然是2的 x 次方跑得快啊，它一直不断的上升，对不对？你看这个上升的趋势，对吧？比如说这个 x 等于100的时候，这个家伙是2的100次方哎，然后这个才100而已，这很显然，当 x 逼近无限大的时候，这个黄色的上升的非常快嘛。所以你看哦，这两个都跑到无限大，但是谁跑得快？你应该有感觉，是分母跑得快，对吧？分母是快的，来，我们写一下，分母是跑得快的，然后分子是怎么样？分子是跑得慢的。好，那我们的结论就出来了。来，同学，你猜这一题答案是多少？这一题答案是 B， 对吧？分母跑得快啊，分子跑得慢啊，对不对？它最后会慢慢的朝着你越来越靠近，这是有感觉的哦。对，分母跑得很快，分子跑得很慢。虽然两个最后都跑到无限大，但是一个跑得很快，一个跑得很慢，这是靠感觉来处理这个问题。那你说老师如果不靠感觉呢？来，不靠感觉，那就是我们课本的第二个做法哦。这个你就不用抄哈，因为我的写法跟课本一样。来，请看这边，这个当做已知条件，二的 n 次方大于等于 n 平方。来，二的 n 次方大于等于 n 的平方。然后我现在把它取导数，同学，二的 n 次方会，取导数应该是这样，取导数之后会变成。2的 n 次方分之一会小于等于 n 平方分之一，然后这个家伙本身会大于等于谁？大于等于，哎，这样可以吧 ？n 大于等于4的时候，同学这个都正数嘛，对吧？啊，你取导数，诸样变色，大于等于变小于等于，这没有问题哈、哦。然后你再看哦，这是2的 n 次方分之一，可是我们今天要算的是2的 n 次方分之 n， 所以我现在做一件什么事情呢？我现在大家一起乘以 n， 大家一起乘以 n， 你有看到吗？你有看到吗？对不对？是不是变这样？我照着课本写哦。然后同学，你再看这个家伙是谁？上下约掉一个 n， 它是不是叫做 n 分之一？知不知道我在写什么？它就变这样。所以这个时候你就发现一件事情，这个2的 n 次方分之 n， 它被夹在谁跟谁之间？它被夹在0还有 n 分之一之间啊。有看到吗？所以你有看到吗？它被夹在这两个家伙之间。然后现在我们就做一件事情，我们对他们取极限 ，limit， 当 n 逼近无限大 ，OK， 来这个是零，小于等于，来 limit， 当 n 逼近无限大，来这里是2的 n 次方分之 n， 然后小于等于。来 ，limit， 当 n 逼近无限大，来这里是 n 分之一。好，哎，我要讲完哦。对，对零取极限哦，啊还是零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家伙是不是零？其实它一直都是零，哦，一直都是零。啊 ，n 分之一 n 逼近无限大，它要跑到哪里去？零啊，对不对？当 n 逼近无限大是不是零？那我问你啊，中间这个家伙怎么样？哦，它被夹在零跟一个靠近零的数字，对不对？这家伙一直往零奔驰过去，所以中间这个家伙它怎么样？它最后一定也是跑到哪里去？一定也是跑到零去啊，对吧？这就是鼎鼎大名的三明治定理，对吧？左边跑到零，右边跑到零，所以它被夹在中间，它也一定会跑到零，所以本题答案非常确定哦，就是零。这样懂吗？然后我 bonus 哦，跟同学来补充一个东西，来 ，hello， 我们毕竟文组嘛，哈，来，我们多讲一个东西，来，第三个方法，请你写在你的课本上，来，这个方法哈，我给他一个星号哈，哎，你仔细听哦，好，没想废掉。像这个别班有同学说，老师这个是直觉，对不对？对，这是直觉。他说：“可是我如果不知道，来你看哦。”他说：“老师，我如果不知道这个东西，那这一题我要怎么办？我只能用直觉做吗？当
当然不是啊。来，我教你一个东西哦。二的 n 次方，等于二可不可以写成一加一？一加一的 n 次方，我们利用我们高中学过的二项式定理把它打开。打开的第一项叫做 cn 取零，第二项叫做谁 ？cn 取一，第三项叫做 cn 取多少？二，然后加点点点，加到最后一项叫做 cn 取 n， 知不知道我在写什么？然后同学后面都是一的，不管几次方，对不对？都是一，我们就不写了。这个我把它打开，打开之后，同学你把这个 cn 取二把它框起来，我教你哦。来，你看我这边。同学，我问你哦，二的 n 次方一定会大于等于 cn 取二，你同意这个看法哦？你应该要同意哦，因为你看嘛，它是那么多项加起来，对不对？这个 n 怎么样 ？n 是一个大于等于四，就是 n 是一个很大的正整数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二的 n 次方它怎么样？它是这么多项加起来啊？我说它一定大于等于其中的一项，对，你应该要接受这件事情。好，那现在同学你看哦 ，cn 取二是谁 ？cn 取二其实就是 n 再乘上 n 减一再除以几阶？二阶，懂我的意思吗？然后我现在取导数，二的 n 次方分之一，它一定会小于等于，来这里是 n 乘上 n 减一 ，r 分之二阶，二阶就是二，然后这个东西一定大于等于多少？零。可以哈，然后同学你再看哦，大家一起乘以 n， 来，大家一起乘以 n， 然后你有没有看到这个 n 跟这个 n 怎么样约掉？然后接下来你应该知道我要做什么事情了，对不对？我们要对它取极限。来，取极限的话，哎，我这边就直接写了。都要问你，这个零取极限 ，n 毕竟无限大，它会跑到哪里？它跑到零。那 n 减一分之二，如果 n 毕竟无限大，你告诉我它会跑到哪里？它也是跑到零。所以中间这个家伙，他的行为我不管，我不管他的行为，我不管他的长相，反正 n 毕竟无限大的时候，他的邻居都跑到零，他的左右两边都跑到零，他被夹在中间，因此他的极限是谁？也一定是零。好。绝对是零，数学上可以证明这件事情，可以证明说它别无其他的可能，它一定会跑到零，哦，就这么简单。高中生只要直观理解就好，大学才证明哈，再证明。不过我猜你们应该没有机会遇到这个证明，这个证明比较偏向理主一点，这样了解吗？好吧，我们今天就谈这个夹击定理就好了。好不好？这个班上好多同学请假哈，来龙哥，谢谢你 ，Thank you。